两台机器是百团新款的锂电钻和起子机，我尤其喜欢右边的这个4延载起子机，非常的特别，也非常的特殊。咱们今天呢，就拿它来先开刀做一个简单的测评。还是老规矩，首先咱们先来看机器的参数。机器的说明书呢非常的小，掀开之后呢，内容也非常的少，只显示了适配的电压和空载转速3500转和最大扭矩230牛米和机器的一个型号 BT21A， 就没有任何的一个参数了。剩下呢需要咱们大家自己去使用，这点其实做的不够精细，不够细心，有点小厂的风范。其实，但是机器的做工，在我看来，在3线品牌里面来讲，真的是没有一个能和它做一个比较的。咱们来看一下离近点，我们来看，首先我们把电池去掉，电池通配什么型号，咱们待会儿再去讲。我们来看这个地方，大家看到灰色的并不是一个硬塑料，而是硬质的一个包胶。这个地方才是塑料，黑色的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是硬质手感，就和我们 Flex 那种手感是一样的啊。包括这里也是一个包胶啊，只要是灰色的部分都是包胶，是一体的。合缝的做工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其实没有任何可以挑剔的一些毛刺呀什么这样那样的，还算是不错的啊。而且配备的一个附件也非常的给力，带磁吸的一个劈头夹，我们不用后期再去改装一个后面那么大的一个铁架子啊，直接在这里就做了一个磁吸的劈头夹。咱们先来拿一个劈头啊，我们试一下。这个磁吸的劈头夹的磁力也是非常大的啊，看，非常大的。我们用的时候放上去可以了，不需要这样那样的。然后旁边也配备了一个黑色的腰挂，这里我们平常不使用的时候挂在腰带上，挂起来或者挂在适配上一些快挂都非常的舒服的啊。百团的4延载起子机还是有很多地方值得夸奖的。首先就是它升级为了一个双钢珠的快插。什么叫双钢珠呢？大家都知道，很多机器的快插呢前面都是个单钢珠，因为插的话比较利。双钢珠的话，虽然插起来并没有那么顺畅，但是它极大的减少了掉劈头的可能性。大家知道吗？看里面是双钢珠的，我们离近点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着，里面有2个钢珠。我们拿3延载啊，3延载德维比起来的话，3延载德维里面就是个单钢珠的，但是它插起来你看是非常的顺畅的，非常的顺。但是双钢珠的话，插起来的话可能阻力感比较强，但是它的稳定性是比较高的啊。灯光3个灯，称之为 DZ850 3延载小钢炮，非常短小。百团的灯光大家看来之后就知道谁更亮。重量上呢，也是起子机非常一个重要的指数。太重的起子机其实不适于去打螺丝，时间久了会很难受。咱们来看一下这台百团21伏的裸机重量为 0.935 千克，是公斤，再搭配上一块 2.0 的电池 1.312 千克，刚刚属于20伏平推电池款的起子机的一个平均值，不重也不轻。这台机器使用感受怎么样呢？即便是它性价比再高，颜值再好，使用起来不舒适也是白瞎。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？这台机器我已经试过了，开关限行，我们国内做到这样的其实真的很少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插一个劈头上去，我们调到一个4档啊，也就是转速非常快，轻轻的按开关，然后再来听一下限行，有没有阶梯感呢？真正的无级变速，开关和控制板调教的真的很不错。大家看到这里会不会就觉得就这样吗？没了吗？这有什么可看的？其实这台机器最大的亮点就是它下方的电控功能。什么叫电控呢？起子机大家都知道，为什么比电扳手贵呢？就是因为它的控制和它的一些操作是比电扳手要精细太多的。我们来看这台机器，我们国内很少能做到4档的一个转速调节和4档的一个情景模式啊。我们把这个电去掉，我们离近点看一下啊。首先呢，右边是4档的一个1、2、3、4的档位切换，按左边的这个1、2、3、4，根据4档来调节不一样的转速。右面的按下之后，蓝色灯光闪开始亮，我们调1档、2档、3档、4档，每个进行我们每个档位的一个场景应用的一个调换。首先1档是自停模式啊，自停模式；2档薄铁，3档厚铁，4档木材，我们根据自身的一个情景去自身去一个切换。像这种功能，我们在国际品牌看来的话，其实只有牧田是第一个做这种首发的一些场景模式的测试。后来我们国内的品牌在做一个跟进。其实正儿八经起子机更需要的就是这些场景模式的一些应用。最后呢，我们再来说一说这台机器搭配的电池包和通用系数。
你说它是好还是不好呢？它竟然通配我们市面上非常拉垮的大 E A3 款的一个电池包。大家这样看来是不是会觉得这么多插脚，大 E A3 不是3条插脚呢？是吧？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就是市面上砸了不带再砸的这种电池包，可以使用的。而原厂的电池包呢，则带了一个电线功能啊，也是没有延迟关闭的。这点虽然没有，但是起码比没有要强的，因为机身上是没有带一个电量显示的。适配大 E 电池到底是好是坏呢？坏处就是在这个品牌看来，它在电池是没有任何的创新和应用。在客户的群体看来，这台机器算是大 E A3 款电池完全符合真正意义上的一台棋子机了。